5月12日，蔡依林姐姐蔡明文在社交媒体晒出陪蔡妈妈过母亲节的照片，并配文：生了小孩后变成宝妈的我，觉得我家蔡妈特伟大，特像位伟大的女神，祝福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，我的妈妈是女神。合影中蔡依林和小外甥均有出镜，跟家人在一起的她未施粉黛，气色很好，抿嘴甜笑，十分俏皮。之前蔡依林更新一条微博，到去大秀自己的机场时尚，并且调侃别跟我提什么鬼机场时尚，超害怕被看到的。照片中蔡依林逆光行走，扛起了大大的手提袋，遮住了自己的脸和大半截上身，手袋上大大的 J 瞩目，不过包包没遮住的地方依然能看到蔡依林纤细的腰身。网友看到蔡依林搞笑的机场时尚，评论道：好了，咱们下次戴个面纱。蔡依林回复道：我要戴采蜜那种。早前天后蔡依林出席宝格丽珠宝钟表展，身穿一袭黑色镂空蕾丝礼服，搭配宝格丽辣椒财宝项链，由于辣椒有幸运护身的含义，让大病初愈的她显得更加美艳动人。蔡依林在宝格丽展场逛了快一小时，看得十分仔细，最爱礼物胸针 Sepedi 实行珠宝，还有腰夹破亿的莫桑比克红宝石项链，直呼实在太美了，有僵住的感觉。